我给他夹过来。小怪，你的肝不要了？怎么我的肝？那是牛肝，不要了。牛肝这么大？这么大牛肝做出来多好吃啊！还好吃？这玩意又腥又膻，多吃的。那是你不会做，这个做好了比肉都香。这一个牛肝也能做成花的，这个比狗都不吃。这个牛肝那里怎么吃？今天给你搞个牛肝试试，无锡大酒店的做法，走。浑浊滔滔一片潮流，是喜是愁，浪里纷。这一块先拿去煮去，凉水下锅，来点葱姜，开锅下点大料，来点生抽，先来卤个五香的。浪里纷不出。撒上一点食盐，再来一点白胡椒粉，放上保鲜膜，按摩个两分钟。似大光一发大烧，转千万。来点高度白酒，抓住血水。来上一点清水，把血水冲洗干净。食盐、白糖、松茸馅、白胡椒粉、生抽、淀粉，搅拌均匀，腌制六分钟。就算分不清苦，笑悲忧。两面煎黄就可以了。西红柿、香菜、大蒜。来上一点玫瑰盐，开锅下入牛肝。四秒钟变白，倒出来。炒香洋葱、青辣椒，下入牛肝，来点碗料。大火翻炒两下，迎远方踏前来，在我心中起火高。小关，来，先来份凉条牛肝，开开胃。嗯，麻辣鲜香，不错啊。哟。这左上角第零的话位了，客服联系我选配置了。那当然，这是我左上角特意降低领取门槛，省心领的更快，填个地址，顺丰包邮到家。再来个牛肝尖，咱的传统老菜，管。嗯，这个煎牛肝也不错哈。不是，尝这个法式煎牛肝，不一样的味道。哟，真好用。这个肉有点不服呀。这个法式煎牛肝要想吃到牛肝的鲜甜，必须五成熟啊。那你这弄的不是半服啊，我可不吃这个。那你尝尝这个。一遇风行，牛肝刺身更鲜更甜。乖，那我尝尝异国风味，那肯定很好吃呀。来个乖，这个更爽。骨尾巴，小怪，你猪尾巴不要了？不要了，我又不会做。不会做，你买它干什么呢？这哪是买的呀，这是一大早我上李寡妇那里去敲嘴了，他没给我钱，拿这几个破尾巴给我抵了。这尾巴也值不少钱了。这什么钱，以后我可不上他家去帮忙了，光处理不给钱。哼。哎，你以后有的好活你找我也行，我还会来两下的。哎，慢一点小乖。陈总头王姐家的桌又带不上了，我得给帮忙去。哎哟，小怪，平时看不出来你还有那么大的本事啊。不拉了，我这都赶不上趟了，走了啊。小怪怎么还来着急忙慌了？找王爷爷去帮忙去了。帮什么忙？行了，爷爷别问了，给他弄嘴了。小怪他刚生了，不要了。不要了，不要了，那咋溜出来？滚，走回家给你炖去。滚。文官之风似大光，一发大烧，转千万，转千叹，亦未平复，始终争斗。又有煮一把凉水下锅，焯个水，多来一点花椒酒去腥。就算分不清欢笑，开锅撇掉浮沫，加入生抽、大料，再煮半个小时。百千浪在我心中起火灸。
炒香葱姜蒜，干辣椒、花椒，一勺干果酱，下入猪尾巴，下入藕片、芹菜。姐夫，胃不弄好了吗？马上就好了，准备来吃吧。你也不早点来，你早点来帮忙给我摘辣椒的呀。我才不干了，我这一天快累死了都。来上一点白芝麻。亦未平复，始终争斗，又有气。那小郭，尝尝味道怎么样？喂，那我得多吃两个，今天可累死我了。小贝呀，你慢点吃，你都没吃过东西呀、啊。就是呀、啊，这三天没吃饭了呀。哪有啊？你是不知道我今天有多累。下回这活你喊我，我给你搭把手。滚！我刚拖完地的水、啊，我一鼻子我靠死你！你的气子倒了，你别没！你看吧，来，共水永不渴，耗尽力，是今时混作浮涛一片潮流。是喜是愁，哎，我给你买牛肉来了。还牛肉，卤肉也别打，你今天出去我泼你一下子。哎，你别喝，你别喝，等我炒好，你尝尝味道，不好吃任你吃。那你说啦 ？No， 不让吧。看不出有没有，爱你恨你，问君知否？此大光。食盐、松茸鲜、胡椒粉、蚝油、生抽，再抓拌上酱，加入一个鸡蛋清，省油腌制十分钟。提前准备点碗料，准备点食盐、松茸鲜、白胡椒粉、蚝油、生抽，准备一点小米椒。起锅烧油，姜蒜、爆角、小米辣，炒出鱼香味，加入牛肉，快速的滑铲，加入香菜梗，加入丸料，八秒出锅。内滑爽口啊，太入世了！一文，赶紧来尝尝。我尝尝，要是不好吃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完蛋了。爱你恨你，问君知否？还是用城内的，不然好口味。那你就多吃点，我就专门给你做的。这道菜做的不错，今天我就放你一马。这盆水啊，我给你留着，倒完我就喷。哼。